告诉大家一个很不好的消息，我的小石受伤了，这里被我朋友撞了一下。昨天我跟我朋友在那边装货的时候，然后他倒车，我在后面给他指挥，让我的车停在路边，两个人都大意了，他就前面的板脚就怼到我这个前脸上了。这个东西看着问题也不大，只是这块面板还有这个网子烂了。这个面板我问了一下服务站的，这个原厂的这一块加上手工费得差不多超1万了，所以当时我没让他报保险，然后问了一下朋友，这个东西可以无痕修复，那就把它修复好就可以了。不然的话报保险，第一个流程很麻烦，还有就是等配件的周期很长，所以说几百块钱的修复的事情就不用报保险了。报保险到时候他的保险又上浮，这都是小问题。过个地半，准备开始装货了。各位父老乡亲，大家好，美好的一天又从装货开始哈。装这种木地板的材料，这里装个10几吨吧。先停在这里等单子，老板去办公室等单子去了，等他打钱。后面就装了11拖，这一把屁股还是甩不过。等着好无聊啊！这个时候要是有台小汽车就好了，可以出去玩一下。不过我表弟最近买了新车，打算国庆带我出去玩。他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宝马3系，才花了9万多，比新车便宜了10多万，开起来跟新的一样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买瓜子特划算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能先试开3天，放心买就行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上高价卖了。总之听我的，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。哦，这都是老木料啊，这前面装好了，还有那后面还没装，这后面还有几米位置。太阳都要下山了，现在已经是下午的差不多6点钟了。刚刚我在车上睡觉，他把我叫起来，我说师傅可能今天晚上走不了了，要明天早上货才送过来，然后才开始装。把尿素加一下，这没有抽尿素的管子，提不住了，感觉我还是虚呀，现在身体不行了，你加个尿素，夹着都累。我天哪，真的一年比一年年纪大，得悠着点了。辛苦周哥跟嫂子了哈，他中午跑来给我盖雨布，有需要盖雨布的，就是润利周边找周哥，绝对专业。虎漂服务区，把那个油箱给它补满。油也加好了，我要开始踹了。广东见。